我要喝水，我要喝水，我要喝水，我要喝水。喝水。到底出什么事了？如果想倾诉，我可以。我喝多了，又要回家。安迪，谢谢。不知道为什么，这样的樊胜美让安迪很难过，更让安迪心疼。曲潇潇的话在心头萦绕。安迪却始终觉得他认识的樊胜美不该是这样。樊胜美好帮忙，讲义气，也许圆滑但并不世故，也许虚荣但并非全无底线。